迷呢，那感觉川崎今天挺冷的啊，今天现场是比较冷。进攻美文化，后防豆腐渣，出打就多。还有我的推荐，还有一些群内的玩菜活动啊，微信号在右下角。听会歌。我往前送，中间有机会吗？有没有机会？抹过来没人啊！边路传中，传了一个后点，这传中的质量不高啊！直接是换，这是日本球员特点，中间大门打偏了。这是川崎今天的开心。好多朋友掐我。头球第二点，哎啊，川崎非常不利的。当然足球是圆的啊，足球是圆的，突到底线附近，哎，这球中间看一看，一个摆脱分到边路来，边路这球也没有放。澳大利亚的特点是大粗长啊，日本是小快灵，那边路越位了。边裁这棋举的其实是非常可怕的一个球员啊，爬起来这个点，哎呦，禁区内头球顶，你看看，你看看这配合真的好。再一个身后，哎呦，厉害啊！平传太难了，而且就算有平手盘的话，这水位会非常低的啊。这边解围出边线前场的一个接完球，弄回来不一定好，这东西两面性的。这球给大了，后场接完球，哎，这球给的很写意啊，角球。这个赛季珀斯光荣啊，惠灵顿凤凰踢的都不错。前场再起，边路往前送，正下来啊，达米奥，哇，门将这边瑞德曼扑了一下啊，角球，这种球，敲回来中间。往前敲，这次反击也吹了犯规的，好了，回敲，边路送，背身拿好，接发球，没啥激情。三连平要付出代价的，禁区内机会，再切传端，哦呦，门将挡了一下，心里也是难，准备基地空难吧。上半场时间还有五分钟，你买了穿盘，左边路强吃下底汤大了，球门球，这球尽量做到解说让大家满意。中场的拼抢接外球，大家没关注的话关注一下。今天呢啊，天天跟我对着干，再敲禁区内自己啊，我能激情起来啊，再给一个身后漂亮机会，中间短了，这个球给的有点短了，顶下来机会，机会，这球给的有点短啊，这很难受的。朋友们加起来啊，这一次进攻川崎这边这悉尼这边中间还有，好的，裁判员是上响，下半场开始了，往前送，先停好看一看，
前场顶下来，前场细腻的进攻，往前挑，这边不错，传中机会，哎，右边路禁区内，这草皮可以的，川西的主场啊，中东线刚刚在敲短了，小孩再往前挑，这球去追，去追，这一次，哎呦，一脚兜射，兜远角，角球非常有想法啊，这是强吃这小范围的小技术啊，小细活，左边再发一个，这点好啊，外围的第二点，差点儿，前场门将还是这球没有犯规，哎，裁判这哨是有点晚，再打身后速度追不上了，对方卡住位置啊，很难追的，主动权，这次反击的机会，打门了啊，打一脚刷个手的质量一般，有点高飘，打门，哎呦，还是瑞德麦恩啊，还是瑞德麦恩连着刷俩脚，那么就七个角球起出来，这下点射啊，抢回来有机会，打门还是被再来，下一场明天啊，今天播完这个就休息了，这一次啊门将怎么没出来，哎呦，这禁区内挑后点，哎，这球传了个后点啊，前场有机会，角球再给这边有点空，再挑起来玩一定，看恒大打门有点高啊，恒大还可以，虽然说昨天中间连续的盘带往前敲还是没处理好，卫星号多少啊，右下角啊，再下跌，哦，中间有点空，有点空，打门，哦，这球，这球，哟，我的微信号在屏幕的右下方，大家没加的会加一下啊，待会儿如果有木有机会，在桥边路下底了，传中地方的第二个丢第一个，他要攻的，希望他不要丢第一个，时间球别有了，客队给我顶住好了，其他都是下盘，魏山也不属于上盘呀，魏山平手盘口，这边转身打门，哦呦，瑞德曼站位很准确，如果不收的话我就不扯了啊！再起后点玩头球，头球攻门，瑞德麦恩，那这不是很要命吗，跑出来线上要断，差点断啊，禁区内再敲，再起了，哎，打门，哎，我操，我操，还是进球了，再腾学，再腾学一比零啊，我的天，我的天，我的天，真敢进，空门不进，这种球进，我操，空门不进啊，这种球进，一比零，川崎83分钟这球丢的啊，这球丢的可惜了，真的可惜了，点再挑一个后点，
顶回来。